据俄罗斯塔斯社12月22日报道，美国国务院发言人罗伯特·帕拉迪诺周五发表称，美国认为加拿大拘留中国华为公司首席财务官孟晚舟是合法的。同时，美国对中国拘留两名加拿大公民一事表示关切。中指出，加拿大是一个奉行法律至上原则的国家，目前正在对华为公司首席财务官孟晚舟女士进行公平、公正和透明的法庭审理。帕拉迪诺称，加拿大遵守自己的国际法律义务，遵守与美国的引渡条约。我们同意加拿大对法律至上的忠诚，作为所有自由社会的基础，我们将保护和支持这一原则。钟还说道，我们也对中国本月早些时候拘留两名加拿大公民一事表示深切关注，并呼吁中国立即释放他们。上周，中国在北京拘留了一名前加拿大外交官康明凯 Michael Jean Comrick， 他也是国际危机组织的一名工作人员。随后，加拿大方面表示，加拿大又一名居民麦克尔斯帕福 Spiver Michael Peter Kidd 在中国辽宁省丹东被拘留，后者经营一家国际非政府组织，负责安排去朝鲜的旅游事宜，以及在朝鲜举办曲棍球比赛。这两名加拿大公民都被指控从事危害中国国家安全的活动。12月1日，加拿大根据美加引渡条约，在温哥华拘留了中国华为公司首席财务官孟晚舟，指控其违反美国对伊朗的贸易制裁。12月11日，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最高法院批准在被引渡到美国之前保释华为公司首席财务官孟晚舟。嗨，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哎哟。